哎，导演在这边啊、我拍照的时候大家看镜头了啊、导演在这边啊。导演在。是拍影片哦。看过来啊，看镜头啊，慢慢的啊，慢慢看镜头。看过来，导演在这边，看过来，有空信到我的名片啊，我在 YouTube 网发表14000部影片了啊，14000部，我做10几年了，都做4K 的了啊，4K 的，我家电视75寸的，8K 还没出来了，好了，看过来啊。你回家就搜寻金城武，这就看得到了。没有吴敬城啊，口天吴啊，进步的进啊，千层的层啊，吴敬城。看过来，哎，还不要吃，还不要喝，来看过来。对呀，在凋谢里面难得了，人生第一次。来，看过来。来，这个呀，小弟小妹看过来。因为我最大嘛，应该没错了啊，我最大。哎呀，今天我最大啊！我们的那个漂亮的领队美美啦，美美哦。好啊，可以的。那个浩浩，你就是我来拍你嘛。你跟那个川普的老婆差不多同年龄了啊。我不知道。川普老婆是1970年的，川普是1946年，看差几岁，第3任妻子啊。好，来，大家看这边帮你们拍张照，你不想跟我们一起合照哈？等一下，